老头拿出一根别针，用它把脖子后面多余的肉给绑在一起，只为了重返18岁。最后又把牙齿涂上80层白色乳胶漆，再把自己的眼睛抠出来，换成蓝色忧郁的王子专用蓝色。为了能让自己心动的女神看上自己，老头做出了更可怕的事情。他把自己100年没有洗的臭脚丫子用电锉磨平，再把脚皮吹掉后，又粘上了一滴就能粘死一头大象的强力胶，糊在了耳朵上，静静等待7小时后，就这么咔吧一拔。我的妈呀，连头发根都给拔了下来。随后又为了装成小白脸，把自己的脸拍上1000层厚的粉面子，再把眉毛修剪下，连同胡子染成黑色。更为了口气清新，他不仅把自己的蛀牙给锯掉了，还喝了1吨的香水，最后再割个鼻毛，把腰勒成小鲜肉。哎，假发这么一戴，哇塞，好像很惊艳的感觉，但自己这驼背怎么办？于是聪明的他把两